十三场飙101K，希克追平联盟纪录。大犀牛昨天在高雄迎战中信兄弟下，犀牛先发投手希克一呼当关，先发七局飙出八次三振，只被击出四支安打，失两分，率犀牛以6-2击败中信兄弟。希克本季13场出赛，三振数101次，追平联盟纪录。希克目前为联盟胜投，防御率、三振、三冠王。昨天观众席上也出现球探对希克进行观察，有机会往更高层级发展，但希克说现阶段只想专注在比赛，我没有放弃争夺上半季冠军。兄弟先发科隆则是一局就被打爆，十六分，兄弟五月份以14败打破联盟5月最多败纪录。动新闻高雄报道。